拦住苏楚雨，不交出国公府的家产，休想出这个门！我瞎了眼嫁你是我自己蠢，但国公府的东西你休想拿走一分。哎，那就是新皇帝。是啊，听说他中了火苗几天。可要不是他，咱们就成亡国奴了。陛下，臣女愿献出所有家业，求陛下诏复安国公府上下。停！胡闹什么？给我回去！安国公府，宋县主，你可以再多求一些。朕曾经欠你一个人情。小皇将这般年纪，双眼命中注定恩怨。3年前，南疆水灾，我的人劫了你的粮船。你来到南疆后，不但没有要粮，见灾民流离失所，反而又送来一船粮，一船药。他说的我怎么都不记得。明月高悬，想来记不得曾照过你一坛。宋县主只需知道，你之所求，朕无有不允。今生吻过你眉目，是我的救赎。别哭，握过你手心纹路，风雪不冷酷。乱世之中，你伤我凝眸。康瑞忘恩负义，与他寡嫂有染，两人生有一子。他骗婚欺我多年，臣女要与他和离。他一个女人，凭什么要求和离？陛下饶命！陛下饶命！既是骗婚，又何须和离？朕允你休妇，革去他的官职，驱出京城。老伯伯，你不能这样对我，我好不容易才升到2品官。楚云，我把他赶走，我们重新来过好不好？重新来过，我多看你一眼都恶心。不要！多谢陛下。你就去死吧！楚云，楚云，杀！楚云，楚云，楚云，你不要有事。楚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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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林清远，他会后悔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睡着了？地契取过来了，咱们现在就送去给康状元。地契，康状元。是啊，您把对面的宅子送给了康状元，大家都在给他暖宅呢。暖宅？国公府库房的令牌给我，是他的长子，把国公府的家产交因为政权犯忌，渣男就该被千刀万剐。我竟然回到了与康瑞成亲的前1个月。小姐，咱们的乔迁贺礼还没拿呢。不需要。可是咱们不是去道贺的吗？不，去要债。要债？你要把宅子要回来吗？不止。前世我不愿入宫为妃，选了康瑞为夫，还钦佩他对寡嫂和侄儿有情有义，送他宅院仆人，祝他青云直上。
更是对秦莲秀和那孩子照顾有加。如今想来，可真是个笑话。国公府真是出手不凡呐！也只有康状元这样的人品才学，才能得到宋县主的青眼。我没死。康瑞，你怎么了？大家都在跟你说话呢。宋初雨这疯子，竟连一个祁连秀都容不下，害我被林奇远那个疯子杀了。既然如此，这一世他就不必知道真相。等我功成名就，便早日将他除掉。庄元郎，听说你这别院后面有好大一片山地啊，带咱们去赛马吧。一会儿是马骑他，还是他骑马呀？都得去，谁不去就是不给我面子。哎，柔柔弱弱的，你也去啊？林清远，谢谢你。他与前世的差别好大，现在的他才不到20岁，可身体看着也不好。公子，走，一起去赛马。你跟我比比。宋县主，少废话，比吗？输的人一套别院做彩头。宋初雨果然像前世一样来给我解围了。不过射御之术，前世我早已精通，现在正是一展风采的时机。多谢县主相助，但承蒙小侯爷厚爱，在下愿意一匹。此时的康瑞根本就不会骑马，不可能答应赛马，所以他也重生了。那更好，前世没算完的账，倒是让我找到正经债主。康状元要去赛马也行，那把银两先给我吧。什么银两？这前些日子康状元跑过来跟我哭诉，说这翰林院分配的屋子太过拥挤，带着寡嫂和侄子住不开。这当时急得眼泪都快掉下来了。状元不是说我这正好空了个宅院，便带你来瞧了瞧。你昨日就搬了进来，难道不是看上这宅子要把它买下来吗？我这怎么还要买？这不是你送给康瑞的吗？哼，这宅子价值万金，我为何要送给他？还是他康瑞身上有哪里是值这么多钱的？他可是状元啊！状元怎么了？又不是我儿子，难道还指望我花钱养他？吃软饭，小白脸吗？这不是？怕是穷疯了吧？怎么跟前世不一样啊？我今天就是来收账的，地契我也带过来了。你看你们是花5万两买下来，还是说从我的庭院搬出去？我还以为康状元早已拿到了地契，所以我们过来喝求签酒呢。原来钱都没有付啊！就是啊，我原来也是这么来的。昨日你也没说要钱啊，我们怎么知道？这位大嫂，银货两讫的道理2岁孩童都懂，你们是不知道还是不要脸啊？你既然不想自己走，来人啊，把他们拖下去。是。初雨，别闹脾气。宋初雨，你干什么？你是个什么东西，也敢碰我？把他们拖下去！小初雨，你如此骄纵，休想让康瑞娶你！放开我！那我就告辞了，告辞了，告辞了。小姐，过几日你们不是要定亲了吗？你怎么把康状元赶走了？不定了。但是要是不定亲的话，你就得进宫参加选秀了。换个人。林清远，
林清远，你能娶我吗？你能娶我吗？小姐，问我？当然。前世他让所有人免受亡国之辱，也让我保住了国公府最后的体面，自己却身中剧毒，命不长久。既然一定要成亲，不如把安国公女婿这个身份送给他，能护他一世安稳。小姐，您说糊涂了。这成亲当然要选好看的了，他就正好。那你就看脸啊。林清远，你可有婚配？没有。那既然没有，你看本县主怎么样？可堪与你婚配啊？你要与我婚配？对，我要为自己招婿。可我们素不相识。你别装，你不但认识我，你还欠我个人情呢。你3年前在南疆，你带人劫了我的货船。你都还记得？原本是不记得了，但是偏偏后来又想起来。这有些人情终究是要还的，这一次就让我护你一程。县主既然记得，想必也知道我过去的身份不太光彩。哎呀，那些不重要，只要你与我成了亲，你就是我们安国公府东床快婿，没有人敢对你的过去指手画脚的。那若是我不同意，你会如何？选秀大会在即，那我再去问问旁人吧。我同意。是我的救赎。我同意。这才对嘛，你放心，对你肯定百利无一害。那你等着，我回去准备婚事。走。大人，这一刻的进士真是无趣，咱们这就回南疆。我有事，暂时不回。什么事啊，大人？成亲。成亲？您跟谁成亲啊？安国公府宋初雨。您没有在跟我开玩笑吧？他不想入宫选秀，需要一个挡箭牌，我答应了。他跟您求亲，不是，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您怎么能答应呢？家里的事不管了，还有海员航线，那可是日进斗金，您这都不管了？管，让他们通过航运和钱庄输送讯息，有事我自然会解决。南疆的无冕之王去安国公府做赘婿？什么？啊！你不嫁康瑞了？你要招婿？对。为什么？是不是康瑞欺负你了？哎呀，不是。那是什么呀？你大胆的说，只要爹活着一日，便一定护得住你。前世爹娘也是这样护着我。康瑞身居高位后，爹怕我们被皇上忌惮，甚至交出了军权。宋家军的精锐散落各地，北戎再犯边境，他独木难支，战死沙场。这一世，我绝不会再让这种事发生。爹，我不要家人困于内宅，我要招婿，我要留在国公府，跟爹爹学外宅事务。可是，就算是入赘，我们也要找个合心意的人选。安娜，那个人你可喜欢呀？谈不上喜欢，但是我想护他周全。你瞧瞧，这女儿说的是什么话？我还以为自己多生了个儿子呢。哎呀，娘，那女子就不能有自己想保护的人吗？哎呀，反正我不管，这个人我护定了，我也要定了。可他一个白身，连个功名都没有。嘿嘿嘿，那都是小事，只要咱们的安安喜欢，我国公府的女婿
要个一官半职，又有何难呢？哎呀，爹，我就知道你最疼我了。那我去跟他说啊。这孩子。夫人啊，俺也长大了，也有了他自己想守护的人，这是好事啊。我把他留在京城，那之后恐怕就没有南将军来击退北戎，力挽狂澜了。可他的身体本就不好，不能劳心劳力了。我既然能改变自己的婚事，也能改变未来。没有南将军，可以有宋家军。长风吹散遗憾。只为遇见你，一生遥望，就为黑暗里行走的光。宋县主，走吧，去看大夫。什么呀？我要给你调养身体。我宋初宇的夫君得长命百岁，享尽荣华。大小姐，这位公子少时饥寒劳顿，屡遭耗伤，根基亏空，需要悉心调养，少思少虑，才能元气渐复。也对，他10几岁就带着山匪劫我的船，想来是少年失户，没有亲人依靠。还有别的吗？目前看来就是如此，没有别的了。还好，至少还没有中毒。有劳你帮他调养，要是需要什么药材，你就去府里的库房找。是。宋县主，你的表情让我觉得我命不长了。胡说，你只要好生养着，这身体肯定会恢复的。那你们就在这里安心住着，我去看看府里的药材还够不够。大人，这宋县主还真挺在意你啊。这怎么会有鸡屎啊？你怎么在我家？我家鸡了，你院子里了。你们不是搬走了吗？怎么又回来了？这里上衙方便。啊？放在大宅子不住啊？哎呦，这才进城几天就染上富贵病了呀！这什么人呢？这是。这地方怎能住人？瑞哥，不是说好要定亲了吗？那宋初宇怎么把咱们赶出来了呀？哼，不过就是耍脾气罢了。等过几日皇宫选秀，他定会过来和我订婚。到时候，这国公府的泼天富贵还是我们的。哎，康状元，方才官署来人传话，皇上明日要召见新科进士，你可别忘了啊！好，多谢兄台提醒。我记得这一次皇上召见新科进士，单独召见了我。有了前世记忆，这次我定能更快得到皇上信任，青云直上。听说皇上刚特地召见了个人。这批进士里，我是最早受官位的，还是正七品翰林修辞啊！我没到，他们自然群龙无首。是啊，诸位久等了，康兄来了。诸位，我听说林大人，这就是林大人啊！林大人来了，林大人，他们这是在干什么？您还不知道吧？这位林大人直接进了工部，
现已是6品官员，皇上刚才还特意召见他呢。不可能，皇上明明召见的是他，怎么可能直接说6品官？怎么不可能？人家潘胜好约账了。诸位大人，皇上今日乏了，都散了吧。林大人，这外头马上就要下雨了，早些回去吧。多谢皇上。走，回去吧。不过是有副好皮囊罢了，以色待人，能得几时好？等我娶了宋初雨，定把他狠狠碾在脚底。哼！他果然来了。虽说骄纵了一些，但他的容貌确实绝色。看在国公府份上，我就哄一哄。县主，雨这么大，怎么还亲自来接我了？我怎么忘了，这恶心人的东西今日也在。让开！还真是大小姐脾气，明明是来求和的，还要摆谱。县主，昨日之事是我不对，不该不领你的好意。我说让开，你挡着我接夫君了，听不懂人话。哪怕遇见风暴，我将火海；哪怕荆棘会将我掩埋。夫君，雨下这么大，没淋湿吧？来，县主怎么来了？我是怕那些下人太守规矩，不敢来宫门接你，害你淋雨。没想到宋县主金枝玉叶，还这般体贴啊！能娶到宋县主，林大人真是好福气，可不是吗？他要娶宋初雨，怎么可能？你还不知道呀？安国公昨日就给林大人和宋县主定了亲，林大人很快就能成为安国公府的乘龙快婿了。不可能！明明我才是！凭他也敢宵小？宋县主可是金枝玉叶，刚出生就被先皇亲自册封了县主，就是白日做梦罢了。宋县主和林大人的婚事都板上钉钉了。宋初雨怎么可能放下我跟别人成亲？难道他也重生了？不过林清远都没有下场科考，看来得到了天大的机缘，要一飞冲天了呀！你说他叫什么？林清远啊！康状元难道不知道吗？他就是林清远，可他与后来那修罗一般的样子全然不同。前世所有人都知道林清远是个疯子，最痛恨世家贵族。若宋初雨也是重生的，定不会选他。或许他只是为了气我，才随手找了个男人来演戏。我们回家吧，我给你留了桂花糕。好。初雨，昨日的事你听我解释。不想听，别挡路。走吧。你鞋袜湿了。哦，没事儿，没那么多讲究。你看天空落叶如雨，是我散落真是恩爱。林清远，我没那么挑剔，我鞋袜湿了也能走，快放我下来。如果爱是随风而起，我该如何才能？我既答应你入赘，若县主需要我配合你做戏，我随时随地都可以。倒也不必当真，冒这么大雨出来。万千的爱意，无法跨过的距离，是宿命。你的鞋子。你方才在路上说了什么？我是说，我本就欠县主一个人情，若县主需要我配合你做戏，让康状元失望，我随时都可以。啊？他本是县主选定的夫婿吧？虽不知县主为何气他，但想来他在县主心中的分量，
并不低。宋楚雨难道是在看我？难道在等我追上去服软球他？哎，楚雨啊，这个咱有话好好说嘛。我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，你告诉我，我可以改啊。晦气。我侧去看天边雪呀，恍惚想起你的脸庞。回府。楚雨，楚雨，宋楚雨，今天谁杀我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林清远，你以为我把你留下，跟你定亲，为你谋官职，都是为了做戏给他看的？不是吗？当然不是，你在想些什么呀？是我想多了。他年少坎坷，即便这么谨慎私欲，都活得艰难。倘若什么都不多想，恐怕早就尸骨无存。那擦擦雨水。算了，不跟你计较。我确实很厌恶他，但是我今天来不是因为他。那是因为什么？当然是因为你啊。当然是因为你啊，不然我来干嘛？那府医也说了，你身体需要休养，不能着凉。我是怕你淋湿了。只是因为这个？你爱信不信，反正就是这个。我大小姐，你可算回来了！世子他又偷跑了，你赶紧过去看看。哎，在前面。我知道了。哎，信，我信，只要是你说的，我就信。林清远，我知道你很聪明，你确实也没猜错，我是有仇要报，有怨未消。但是你放心，我是不会利用你的。我说的让你长命百岁，永享安乐，也是真心。大小姐，您可算回来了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世子他又偷跑了，你赶紧过去看看吧。算什么钱？哎，在前面。听风在耳畔轻给，谢谢。给，小心！没事吧？没事吧？醒醒！你膝盖受伤了，赶紧去看看，处理一下。他们都得了疫病，现在药物很紧缺，他们坚持不了太久，先禁止他们来。没事吧？来，你拿着这个，10日后到码头去找我，我送你1船粮食1船药。哎呀，拿着。哎，大人，您哪来的伞啊？方才下雨，他送来的。哦，这宋县主倒挺体贴的，瞧着可不是拿您来当挡箭牌，更像是替您遮风挡雨。
有仇要报，有冤未消，是谁让他吃了苦，生了怨？难道是康瑞？康瑞这个人，你有印象吗？没什么特别的，花架子罢了，锦绣文章，言之无物。哦，对了，他是南疆人。没了？没了。世子，世子。谁呀你？敢拦小爷的路，还敢搂着小爷，给我撒开！世子，世子，你今天真的不能出门，你今天出门，大小姐会杀了我的。谁呀你？敢拦着小爷！少废话！送给我！宋英杰，还敢跑？看我不打断你的狗腿！还好被你们遇上了。来人啊，给我把世子抓回东院去！是。让你听话不听。哎，放开！放开我！宋楚雨，你凭什么关着我？凭什么？凭我是你姐！放开！放开我！这小世子是怎么了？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天天去赌坊。这2天我把他关起来，千方百计就想逃呢。国公府功高，这小世子有个上不了台面的爱好，也未必是件坏事。你不会以为他在藏拙吧？难道不是吗？当然不是了，你也太高看他了。他就是不学无术，我定要把这个毛病给他拧过来。这小世子才16岁，要这么着急吗？不急可不行。前世宋英杰就是越陷越深，沉迷于此，毁了一生。这么紧急？当然啊。那我倒是有个法子，你明日把看守他的人都撤掉。听你的。你就不问问我打算怎么做？你说他是好办法，那肯定是没问题的。能白手起家一统天下的人，主意肯定不会比我差。赌是心意，你就这么拘着小世子，他肯定千方百计的想逃出去。所以什么？攻心为上。这么多钱啊！小爷，我今天心情好，太多了啊！给小爷我换筹码。快开呀！不是说好我来吗？我看他欠打的样子，我就手痒。等着。小公子在玩什么？我能试试吗？那咱们就玩最简单的，摇骰子比大小，敢吗？好啊。小爷我压小。你家公子连这个都会？他以前就是靠这个吃饭的，早就玩透了。我们就是在赌场认识的。靠这个吃饭？哇，是豹子，庄家赢！你输了。你小子还有点运气。再来。总之，没有什么是他不会的。小爷爷的。那你们认识多久了？大概10年了。10年前，他才9岁就冲入赌场了。他从前吃了很多苦。他吃苦？但是以后不会了。你又输了。他还吃苦，苦都让别人吃了，他可是大杀四方呢。今天输的什么都不是。小，这人什么来头？这么厉害！再来，大儿子，今天什么手气？再来，大小大，再来，小。今天玩的不错。今天不回去。宋英，我这……再等等。不玩了。
你小子是跟小爷耍诈是吧？何以见得？小爷在这个赌坊玩了这么多年，就没见过能一直赢的人。那只能说明小公子见的还不够多。既然你已经没钱了，那在下就不奉陪了。不行，给小爷坐着，咱们继续。我就不信了，你小子这么邪门。你已经没赌注了。小爷最不差的就是钱。来人，回家去拿。是。你看看，家子，你管人家还敢跟我有小世子就没那我就在这等着。我说小世子这次还会输。少爷，银票取来了。钱嘛，我够。哎呦，大，小，我来，大还是小？大还是小？小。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啊！不用了，本来也是输掉的，你们自己拿着吧。哎呦，谢谢夫人，夫人大气，我们家大人真是嫁得好啊！不用客气，本身也是你家主子凭自己手艺赢的。小心！怎么样，疼不疼？没事。住手！小爷我不打女人。世子倒是个怜香惜玉的嘛。姐，那个我还有点事儿。回来。姐，我真有事儿。痛！回家。走。痛！姐，你还知道疼？我把你打哭，我就不姓宋。痛！过来，过来！哎呀！拿鞭子。来了。哎，别！姐，我错了。宋英杰，你真是好样的！你好赌不说，你输了钱你还打人，打死错了，输不起，那不是，不就几千两银子的事儿吗？那是事儿吗？我是怀疑他使诈，不然他怎么会戴个面具，藏头露尾的？使什么诈？使诈？哦，姐，你不会是专门找个人来坑我吧？要不然怎么可能一直赢啊？是你？你不是我姐的那个男宠吗？胡说什么呢？好好说话，叫姐夫。姐夫？就一小白脸儿。你再胡说，我打死你！你们不是还没成亲吗？那怎么了？宋初雨，你别太过分了！你再打我告咱娘了！这还没成亲呢，就合起伙来欺负我，你跟我说我外拐是吧？你去，我不打死你！打死你！你还跑？宋初雨疯了！大声姐夫救我啊！姐夫！时间一缕光是你的模样，不恋一时狂，只求不忘。你掠过熙攘。算了，这账先欠着，以后再谈。听你的，先放过你。叫姐夫这么好使？所以你追上来，就是想知道我怎么赢的？对啊，我还没见过一个人这么厉害呢。你就告诉我呗，姐夫，你就告诉我嘛，姐夫。进来。这是安国公府的2个府兵，从明日起，你就跟着他们练身手。什么时候你能在他们手里过20招，我就教你摇骰子。真的？你真的肯教我啊？君子一言。快马一鞭。是不是刚才打疼你了？你轻点儿你。那个，我先跟他们过招去了。没事吧？
这小狮子虽看着蛮横，但本性善良，你不必过于担心。你赶紧过来坐。你坐下，我看看。哎呦，不红了！你伤这么重，你还跟他废什么话呀？印卓，去把府医叫来。不用，我这是小伤，抹点药。去啊！是。我帮你吹吹。在你飘雨的眼中，等岁月刻画这一世风景，可望不可及的雨，还疼吗？触碰你荡漾，破碎了宿命。我是流云的轻音，请你忘却我姓名。风过后，雨伞才会有天晴。溥仪，溥仪，溥仪这边请，快跟上。溥仪来。溥仪有点事儿，进来。赶紧看看。来，溥仪。赶紧的。大小姐放心，没伤到骨头，休息2天就好了。好。溥仪，我送你回去。那要不我先回去？好。啊。狮子的事儿，先祝你放心。我去看看宋英杰。好。去交代那2个府兵，每隔2天就让世子多过一招。哦，我懂了，是让他一直看得见又摸不着，每次只赢一点点，对吧？哎，大人呐，您那么多事儿放着不管，800个心眼子全使在一个16岁的小孩身上，这合适吗？海云最近很平稳。好的。哦，对了，大人，这几天康瑞来了几次，先是求见县主被打了出去，后面又说有重要的事情求见国公爷。重要的事？对，说国公爷不答应，他日后必定后悔。你去派几个人盯着，他似乎很自信，我倒是很好奇，他到底有什么底牌？这什么酒这么难喝？想喝好酒，拿银子回来。银子，就知道要钱，粗鄙！我粗鄙？你有本事到潘胜那姓宋的呀！他有的是钱，从他手指缝里溜出来一点儿，就够咱们活好几辈子了。给我闭嘴！你还有脸跟我动手？还说什么假装你嫂子就能带我们过上更好的生活？结果呢，那宋楚瑜理都不理你，天天跟那个小白脸同进同出。哎呀，林清远是个疯子，他一定会后悔的。你说他疯就疯了呀？我看啊，人家好得很。我想起来了，林清远他中过毒。什么毒？裂骨。这毒性发作起来就像撕裂骨头一样，这中毒的人会产生幻觉，控制不住暴虐，最后变成一个嗜杀的疯子。这宋楚瑜要是知道这林清远随时都可能发疯，我就不信
她还会嫁给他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前世林清远一直身份成谜，只有几个朝中重臣知道她是金水林家的弃子。林家主母恨透了他们母子，给他们下了毒。他娘没几年就发疯死了，林清远却硬生生扛了20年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哎呀，这不希望宋楚瑜招婿的可不只是我，长公主一直想让她入宫为妃。我去找她。重活一世，我早就熟知朝局走向，就算没有宋楚瑜，我也一样飞黄腾达。水患，严家上涨，京郊流民，北戎战乱，父亲战死，留给我的时间只有几年。大小姐，林大人来下聘，被人拦在大门外了。什么？林公子，今儿角门可开着呢，平日不都走那边吗？我们是来下聘的，哪有走角门的道理？正经下聘当然要走正门，不过你一个入赘的，就拿了那么几个小盒子，就别那么讲究了。你给脸不要脸啊！说好听点是赘婿，说的难听点就是大小姐随手养的一个玩意儿，让你走角门就不错了。我是不是也要从角门出嫁啊？大小姐，开门。是。怎么不找人跟我说一声？要不是微蕊正好经过，就平白在这受气啊。这不算什么大事。这怎么不算啊？他们凭什么让你受委屈？这叫什么委屈？我说算就算，反正我不喜欢。我记得你是二婶的娘家亲戚吧？难怪这么大的气派，连主子都认不得是吧？来人！是。初雨，初雨，你消消气，一会儿二婶帮你教训他。我脾气大，等不得。要么二婶现在把他发落了，要么我来发落。也不差这一会儿。再说今儿下聘呢，这大喜的日子，就要蘸点血助助兴了。来人啊，把这门房还有站着看热闹的，不知道叫姑爷进门的，统统拉到前院杖责20。若有下一次，全部发卖出府。当年我进安国公府，不知受了他们多少嫌弃。宋楚瑜从没在意过，现在却对林清远这般维护。初雨，这罚的也太重了！饶命啊，大人！我夫君的体面，那就是我的体面。以后若有谁再敢对他不敬，这就是榜样。是。走吧，我娘正给我准备嫁妆呢，我们去挑挑看。县主等等。初雨，我现在哪有缺看嫁妆的道理？看看怎么了？反正都要搬到我们俩府上用呢。走吧，走吧，走。难怪大人这么乐不思蜀，这样的赘婿谁不愿意当呢？虽说是入赘，但新居总归还是要有。街对面那个院子，反正也是空着，给你们置办好，你们两头住上。娘，我喜欢这套红珊瑚裙，就是给你准备的，记上吧。是夫人。你们再看看还要什么，都列在单子上，我让嬷嬷全部都给你们装上。你看看还缺什么，喜欢什么，让我娘给你置办。够多了。林清远，你看还喜欢什么，母亲都给你添上。啊，多谢宋夫人。还叫宋夫人？下了聘了就该改口了。多谢母亲。哎，你们先看着，母亲再给你们置办一些。怎么样，还满意吗？没想到最是金贵的宋县主，对一个赘婿倒是掏心掏肺的体贴。公主，林家的老家仆已经给您找来了。参见长公主。皇兄都要给安国公几分体面，我也不好与他撕破脸皮。
你替我去，务必要给宋县主添一份好嫁妆。这母亲又给你准备了这么多嫁妆，我的聘礼你还没收。哎呀，你的就是我的，你先帮我收着，我去盘算盘算。嬷嬷，这个红珊瑚裙再多准备10件。然后冬天像姑爷用的什么香炉啊什么的，还有炭火，你都记得带过去啊。哎呦，怪不得说女子外向，这还没出门呢，就向着夫婿。世子啊，世子，这以后多了一门穷亲戚，你可要小心些了啊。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世子啊，这可都是国公府的家业啊！别管他们。不是，那怎么了？我国公府家大业大的，钱又花不完，就我们姐弟俩，再爱花就花呗。真是个棒槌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你没听夫人说吗？这些都是带到对面院子的，这都是便宜了外人呢。什么外人？谁是外人？哎呀，祖宗，小声点儿。哎，哦，那二婶的意思是，我姐夫是外人。那在我家里蹭吃蹭喝的那对侄儿和侄女儿也是内人了。这小子虽说纨绔了些，但也不是不懂事的混账，还能拯救一下。宋英杰，在那嘀嘀咕咕什么呢？快来给你姐夫倒杯水，没见渴着呢吗？哎，来了。什么姐夫？不就是个赘婿小白脸吗？夫君，喝口热茶。喝一口，快。喏。哎呦，姐，我去年买了个波斯铜镜，照人照的可好看了。嬷嬷，去查一下放在哪了，搬过来。哦，回少爷，如今在二房表少爷屋里呢。去搬来搬来，我姐姐和姐夫才是郎才女貌，天生一对嘛，得让镜子照清楚点，看得让人开心嘛。二婶儿，你家的侄子用不上了吧？哎呀！长公主天妆到！长公主天妆到！长公主，我一向与她不亲近，她来添什么妆？哼，我说呢。原来是康状元。宋县主，我是替长公主来添妆的。他竟然攀上了那一位，想来是凭着状元的名头加那重生的机缘。长公主最近寻得一件好礼，听说县主正在晒妆，特地命我给宋县主添上。不敢当。这人是公主特地赏给林大人的，他可是林大人家中的老嬷嬷，最擅长医毒之术。林大人身上的毒，他最了解。他还中过毒，不会传染给别人吧？二夫人放心，这不会传染给别人的，只不过在毒性发作的时候会控制不住发疯杀人。杀人？这要是将来成了亲，发疯起来控制不住，伤了宋县主可就不好了。所以长公主特意让我把她送给宋县主。怎么会这样？初雨，我还以为这一世能让她不再受苦，没想到那毒竟然是这么早就在她体内了。可大夫为何诊不出？漫天的夜下照成了夜幕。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？啊！3书6礼还没走完，婚书也还没有改，宋县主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县主，
谁说我要反悔了？谁说我要反悔了？聘礼呢？刚才不是说要给我吗？现在就给我。哼，不就是一个破玉佩吗？现在聘礼已收，婚书已换，你想反悔也来不及了。能得县主青睐，是我三生有幸，我怎么会想反悔？那你给我戴上。寻觅此生未遇的柔情，曾依偎在你落雪的怀中，看岁月镜花似。苏初雨，你是不是傻了？他可是随时会发疯的。发疯？发什么疯？关你什么事儿？你根本不知道他是个什么样的人。我父亲是什么人，我最清楚了。来人啊，把这个嬷嬷给我带下去，好生伺候着。是。哎，你走，跟我下去。现在长公主的礼物已收，立刻马上给我滚出去！苏初雨，你太嚣张了，这是对长公主不敬。长公主，你知道她今日为什么不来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她知道我这个人一贯嚣张，我打狗的时候从来不看主人。什么？来人，在，把康状元给我打出去。是。哎，不用，姐，我来。苏初雨，我是超级命官，苏初雨，你疯了！超级命官是吧？给我狠狠的打！别没碰了，他活不过35岁，你就等着受罚吧！把他嘴给我打了！姐，康瑞被我打跑了。初雨，初雨啊，我确实一招这么个人回来，不好吧？我觉得他哪都好。二婶要是觉得他不好，可以吩咐另捉。初雨，我身体确实……你闭嘴！宋英杰，把这些嫁妆给我搬到对面宅子里去。这婚书，等爹娘来了给他们。好，跟我走。谁也不许跟着。什么时候中的毒？很久了，大概是7岁。这是那么早就发生的事情，那为什么之前不告诉我呢？明月圆缺又一轮，思念平你别哭，是我不好，我已经找到了压制毒药的方法，绝对不会伤到你的。谁问你这个了？那你这个方法对症吗？那强行压制着会不会伤害到你？你说呀。你是担心这个？那不然呢？还能是什么？愿与君共剪星辰，这样与你情深，与你婵娟，与你延绵。说是那天天荒那年，心愿终究为终会。我还生气呢。别生气了，我不是有意瞒你的。那是什么？我娘本是金水林家的少夫人，可林家大少爷一直喜欢的是她的表嫂。
为了给他腾位置，亲手给我和我娘下了毒药。畜生！我娘趁着意识还清醒，带我逃了出来。那林家本就是金水最大的后神，当地官府都奈他不何，所以你是迫于无奈才跑到山匪那里去的。后来在山上落脚后，我娘毒发，缠绵病榻7年。在这期间，我找遍了所有能找的大夫，可他们都说她中毒太深，无解。那你呢？我啊，或许是林家大少爷给我喂药的时候手抖了一下吧。在给我娘试药的这几年，大夫终于找到了压制毒性的药方。可是这毒药来自北荣，找的这些大夫连这毒药是什么都不知道，更别说解药之法了。难怪夫人只能诊断出你年少好随。我没告诉你，是因为我确定我能控制住这个毒的药性，不被它操控。上一世林清源也没有被毒药控制心性，但这毒却把他折磨得形销骨立，命不长久。说是有一天我真的控制不住我自己的身体，我也一定会在那来临之前把自己了断，我绝对不会伤害到你。周雨，别怕我，好不好？以后不准说这样的话了。我可说过了，我要你长命百岁，享尽荣华。什么自我了结，你想都别想。你别以为我听了你儿时的遭遇，我就会心软。怎么了？我看看哪里不舒服。没事，都习惯了，不生气了。你是个病号，我才懒得跟你计较。不过是毒，肯定有方法解的。就算是大庸找不到，那我们就去别的地方。这北荣又不是什么碧落黄泉，大不了踏平北荣，总能找到的。好，先让我爹去弄人，审审那个嬷嬷，他肯定知道些什么。既然是长公主送来的人，就不能浪费了。说来也奇怪，林家一直把我娘和我当作耻辱。我的身世很少有人知道，这京中的长公主怎么会知道的那么清楚？哎呀，不奇怪。前世南将军崛起后，朝廷前后后派了无数探子，虽然外面的人不知道，但朝廷几个重臣应当是了解的。康瑞重生而来，定是靠着这个先知的契机攀上了长公主。长公主一直想让武术宫为妃，如今我们之间又定了亲，她肯定找人打探你的身世。或许吧。哎，以后任何事都不许瞒着我。好。成交。抱歉了，小世子，死道友不死贫道，告辞。有事儿？姐夫，我也不想来打扰你们，但是爹他回来了，还要见姐夫。要不你先回去吧。没事儿，那我聘礼都收了，他不同意也不行，没事儿啊。进就进，走。哎，姐夫，要不你们进去吧，我就不去了。你也给我进来！
他到底怎么回事？他真的中毒了？那你还敢跟他？爹，清源可是我跟英杰的恩人，你确定要悔婚吗？恩人？什么恩人？要不是清远的话，我就要嫁给那个康瑞了。你看康瑞那个小人得志的奸臣样子，我要嫁过去，我不得被欺负死啊！还有英杰，他现在能在周统领手下过50招呢，也不去赌方了，对吧？就是，这一切都是你女婿的功劳。哎呀，我也没说过这悔婚呐。那你刚才说什么？那这毒又不是清远自己下的。哎，你。娘，哎呀，我爹不仅不替我做主，他还不分青红皂白的就骂我。哎，我没有啊。哎呦，你看着哭的，哎呀，别哭了啊！娘，娘，还好你来了，姐都差点动手打人了他。我什么时候动手打人了？哎呀，你凶什么凶啊？你凶！你这个畜生！夫人，我真没有啊，我就是着急了点儿，我这也是担心安安嘛。安安呐，你爹说的也有道理，他这中的是什么毒啊？能解吗？当然能解了，清远都调查清楚了，这毒来自北荣，只要找齐配方里的药材就能解，能解的。那就好。能解你不早说？那我刚才怎么说呀？你一进来你就凶我们。哎呀，好，是爹不对。哎，清远呐，你赶紧劝劝他呀。别哭了，安安。哎呀，你说这，我该好了，不哭了。我夫君都不生气了，我还生什么气？哎呀，好，清源啊，你放心啊，只要有爹在，那什么金水林家肯定闹不到你跟前来啊。好，多谢国公。这内里的缘由啊，我都听微蕊说了。这林家人呐，真是连畜生都不如。以后啊，国公府就是你的家，我们都是你的家人。清远记住了。爹，你今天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哎，如今这南江水患严重，2处盐场都被淹了，我们大雍用的盐又产自南江，如今这盐价一涨再涨，皇上派人与北荣交涉，希望能与他们恢复通商。前世也是这样，南江水患，盐价上涨，北荣仗着有腹地，不但高价卖盐，还蚕食西北土地。爹屡次主战，皇上都不同意，反而节节退让，导致西北怨声载道，怒气都冲着宋家军去。好了，你们啊，先出去吧，我约了靖安侯一会儿洽谈此事。夫君，走。水患、盐价，怎么解决这件事又不影响宋家军呢？想什么呢？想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我在想盐价的事。大雍的盐都产自南疆，这次水患百年难遇，几个盐场至少要2、3年才能恢复元气。的确，前世就是直到3年后盐价才平稳下来。这就是林清远，不需要什么重生的机缘，对时局的推测也很精准。你想解决这件事？
如果盐价一直上涨，西北就越发不稳定。西北是宋家军的根基。那大人，大小姐请的太医到了，在屋里等您。走吧，这可是我特地请来的太医院院正。走。盐价，哎，这又不是1天2天的事，晚点再说。确实是有余毒，只是这解毒之法，老夫还要再想想。劳烦了。送大人回去。是。一纸书卷，唯独完且再看。即便某日将结局可窥探，世事匆这些天因为这些事都累瘦了。林清远在呢，真好看。再睡会儿吧。我还没想好呢。没事儿，睡吧。车到山前必有路，事情总是有办法解决的。容我于南墙横冲直撞，就算命注定与我一。给海运那边传信，让他们多购些盐，尽快送回京城。大人，咱们何必插手京城的事呢？有钱为何不赚？这海运赚着钱的东西可多了，咱们为什么趟这个浑水，火中取栗呢？大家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啊，一个一个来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都有，大家都有啊。我们铺子还有多少存货？都有啊。若按每日平价卖50斤，可坚持10日。真的？我先来的。大姐，你的盐票呢？什么票？我花钱买东西要什么票？官府给每家都发了盐票，每月用盐票在商行买盐。我一个妇人不知道什么票，你们店开着不就是卖东西的吗？给我！那不是康状元的大嫂吗？她前天也在啊。给我！放手！给我！放开我！给我！你今天没票你就拿不走！让开一下，让开一下！官府都出事1个月了，别在这闹事！我不认字儿，不知道。你不识字，那你小叔子康瑞康状元也不识字吗？哼，原来是你们安国公府的店铺啊！就因为康瑞得罪过你们，我们连盐都不能买吗？就是啊，怎么还欺负人呢？怎么还欺负？还有这样的？你看看，国公不仗势欺人，不让人活啊！这位大嫂，今日收获不少啊。你看，这怎么这么多盐啊？这就是啊，买了太这么多呢。自私了吧！笑话
样的，这不骗人的吗？不顾朝廷禁令，哄抬严家，你说我是不是应该报官啊？大嫂，他与康瑞和这妇人看着分明关联不多，那仇与怨到底因何而起，能让他如此不悦？谁说我哄抬了？我买来自己吃不行啊！新竹，让他吃，让他吃。是。活该！什么？就罚罚莲花，有没有人打过？你疯了吧你！活该！还状元嫂子呢？就是还买了这么多，真是拿出你偷偷挡卖，罚也好，罚，狠狠的罚。那不是状元，狠狠的罚他，真是一点脸都不要了，我们都买不到呢。脸皮这么厚，那不是状元吗？真不要脸！娘，这孩子，你们都不许欺负我娘！就是啊，是，我是卖过几天盐，都是因为你们狗眼看人低。你们知道我小叔子中了状元，说好了要定亲，结果你知道他还要照顾我们孤儿寡母，转头就把我们赶了出去。我卖盐只是为了赚点钱，养活我和孩子，往后能不给我小叔子多添麻烦。那状元还挺不容易，对寡嫂和侄儿这么上心。就是呀，挺不容易。这还为难他，就是大家少在这不分青红皂白。我跟他可从未定过亲。千金大小姐也不过。你是千金大小姐，你说没有，我们哪敢不从？你胡说！寡嫂，侄子，怎么了？原来小姐喜欢的是状元郎啊！啊？那我不能耽误小姐啊。虽然你我年少相识，互定终身，可如今我身中剧毒，若小姐中意的另有他人，我不怪你。别，原来他们少年相识，早就互许终身了。这天生一对，青梅竹马呀！这俩大人呐，别听这妇人胡说八道。大小姐对您可是一往情深，不离不弃，早就把婚约给定了。在演戏啊！夫君，你可千万不能气坏了身子。那你是知道的，我同这个人都没说上几句话，怎可能与他定亲呢？我看今天这场戏，不过是他们这群人痴人说梦罢了。原来如此。原来宋县主早就有青梅竹马了。这个贱妇为了攀扯，这是什么谎话都敢乱说。就是啊，什么人就是多言，也不知道用了多少这么个人自己吃得了？你别想拿走，拿了，别想拿走，你拿过来，拿走，给我走，你拿来，给我的，走，我的，哎，我的，你还会这一套呢？道理呢，是同讲道理的人讲，与这些胡搅蛮缠的人，这一套很好使。那方才年少相识，或许终身。说的好像也是。我们从前便认识，如今又定了亲，多谢夫君替我解围。小姐，
您这样下去不行的，咱们店再开几天就得关门了。盐不是粮，几日短缺不会那么严重。哄抬猛巧，恐怕是商家要囤盐，想要抬高价格。这人性趋利，难免的事。内陆没有盐，但海上有。你若是想平抑盐价，可以依靠海盐。海盐？想都别想了。我们宋家只有2条漕运内航线，这外海呢是用来海运的，外人根本挨不着边儿。您哪是外人呢？嘀嘀咕咕什么呢？嘀嘀咕咕什么呢？我是说，听说永安海运的东家现在就在京城，不如您找他合作一下？这能行吗？不试试怎么知道呢？你说的对，咱们去试试。丢不丢人？谁让你上街买盐了？你喊什么？要不是你拿不回钱来，你以为我愿意干这个？这盐一天一个价，光这2天我就赚了2两银子。前世这次盐价上涨持续了2-3年，有门路的贵族都靠这个赚得盆满钵满。别哭了，真是晦气！你卖这点盐能挣几个钱啊？要干就干大事。你以为盐好弄啊？都是要凭票买的。再说，你有本钱吗？门路本钱我没有，长公主有。你要去哪儿？你是说盐价会一直涨？是，至少还能再涨2年。公主若是此时出手囤积，那1年后您库房的银子至少能再翻上2番。你说真的？我的祖籍就是南疆，对南疆的事很清楚。上次金水林家的事，你说的倒是不错。去把库房管事叫来。是。本宫就信你一回。不过，你若是把本宫的银子赔了，可要拿你的命来赔。谢公主。永安海域不与你做生意，快走快走！有何贵干呢？我是安国公府的宋初雨，今日来有个生意想跟东家谈一谈。我们永安海运的生意做不完呢。开着门不就是做生意的，怎么还谈不得了？哎呀，还愣着干嘛？这可是安国公府的宋县主。哎呦，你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来，坐。您也坐。这不知贵客来临，有失远迎，望启恕罪。请问你有什么事要谈呢？我今日来是想买盐，买大量的盐。原来上个月大人传信，大量购入海盐就是为了这个。有要多少是有多少。不对，他养的这么痛快，是生怕他不齐吗？此话当真？这是真还是不真呢？此事利国利民，东家想必是真心实意。对，利国利民，我愿意。东家也不问问价，
就同意了。这般利国利民又能赚钱的事儿，县主您找他合作，他是求之不得的嘛。对，哎，二位公子说的字字句句都在了我的心坎里。这个最近这段日子啊，老百姓买不到盐，我们是看在眼里，他是痛在心上啊，太想帮帮他们了。哎呀，不瞒您说呀，我们仓库里啊还有盐呢，10万斤。你看，10万斤。这就是仓库令牌，县主您呐随到随取。啊，随到随取。对。这事情顺利的，我都有些费解了。县主心有家国，自然万事顺遂。带着这一位，整个南疆也没人敢拒绝你啊！姐，长公主邀你去赏花，他请我？我还听说他这1个月通过卖盐挣了不少钱呢。我真搞不懂你们这些女人。你说相亲要赏花，炫富攀比也要赏花，就连扯头花吵架也要去赏花。花知道他开得好端端的，要承受这么多吗？喝茶也堵不上你的嘴。哎呀，还有那个康瑞，他就是因为操办这件事，现在成了长公主身边的大红人，现在直升6品，正6品了。要我说，咱们就别理他们，他们这是要发国难财，迟早要做报应的。不，我不但要去，我还要给他们添一把火，让他们更得意一些。啊！要不然怎么让他们倾家荡产，把家底都赔进去呢？怎么让他们倾家荡产啊？你具体跟我说说呗，姐。等他们囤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再平价售盐。说的容易，去哪搞那么多盐啊？10万斤，够不够？10万斤，那都够全京城人消耗1年了。哪来的？难道是咱爹偷偷把北荣给打了，抢人盐场了？永安海运卖给我的，仓库令牌。这令牌怎么看着那么眼熟啊？你救过人全家？姐，你不会答应他们东家要以身相许了吧？他，那他怎么办呀？疑神疑鬼，给我拿来！人家那叫宅心仁厚，济世救民。哪有那么好的商人呀？那咱们商行不用关了？不，明天就关门。为什么？他们不是喜欢高价囤盐吗？那我们自然是高价卖给他们呀。哦，我懂了。他们想要垄断盐价，就要以高价进盐，越囤越多。等他们把所有的家产全部抵押出去的时候，你再把剩下的盐原价售出。到时候，他们以真金白银囤的货，却成了一堆不值钱的东西。真聪明。哎，那还是姐夫教的好。姐，你是不知道那个康瑞有多嚣张，想让他们倾家荡产的场景，我就多解气。姐，你到时候可得带我去看啊。哪儿都有你，你功课做完了？哎呀，做完了。统领说了，以我现在这个身手，进到军中去，高低也能进个亲卫营。哼，真的？真的？姐，你怎么还不信我呢？我今天非……哎呀，跟姐夫露两手给你看看。去，没轻没重的。哼，运主，我看这小子精力过剩，带他去加练，
是。哎，不练。去。世子，咱们得有点眼力劲儿啊！姐，你还没答应我呢。走，你还没答应我呢。昨天那招学会了吗？愁死！英杰的事儿，多亏你了。世子其实很聪明，除了骑射身手，兵术和沙盘，上手也很快。前世我也试过让康瑞带着英杰一起读过书，康瑞却总说他纨绔无能，什么都学不会，对他明里暗里贬低。怎么了？说你想让他去军中历练，我到时候啊？我知道事情不是看起来那么简单，英杰的事情，你一定费了很多心思。谢谢。你我夫妻，何必说谢？本来是想让你得安乐享富贵，可这事情怎么越来越多了？怎么感觉你总想让我随心所欲，躺平享受啊？不好吗？好是好，可我总不能让夫人冲锋陷阵，我自己坐享其成吧。也对，他可是林清远，倘若天天无所事事，定也会无聊。那你陪我去长公主的宴会。好。康大人授官不到半年，就晋升了6品，真是可喜可贺。客气。听说康大人帮公主经营产业，收益惊人，能不能也帮帮我们呀？都是些微末手段，各位大人若是想加入，下官也能和公主殿下引荐。多谢宋县主到。原来是宋县主到了，有失远迎。我记得这里是叫公主府吧？康大人有什么资格在这迎客？宋大小姐，你没听过一句话吗？莫欺少年穷。你从前瞧不起我们悔婚，现在后悔也来不及了。你干什么？宋县主，康嫂子可是我家公主请来的贵客，你也太过无礼了。怎么？方才嬷嬷是聋了还是瞎了？没听到她造谣污蔑本县主，现在倒是耳聪目明起来了。我今天赏你一巴掌，那是因为我今天心善。倘若再让我听到半句悔婚这种谣言，可就不是扇巴掌这么简单了。各位，我在这里再说一遍，我与这位康瑞从未议过亲。我宋初雨要嫁的人，从来都只有林清远一人。不过方才康嫂子的话说的倒是极对，像她这种奴颜婢膝、无耻攀附别人的东西，我还真是瞧不上。我攀附？他和我有什么区别？你区别就是我打你的时候，你的主子只会息事宁人，但你倘若动我夫君半根手指，我叫你求死不能。看来宋县主今日心情不好啊。长公主，参见。殿下，这宋县主可是在殴打朝廷命官呢。算了，宋县主想来是因为商行亏的钱太多了，心烦呢。唉，要不要也请康大人帮你经营1、2啊？不必了，不必了。何必客气呢？你的商行最近已经买不到盐，关门大吉了。再这样下去，国公府的面子也不好看嘛。是公主的生意也未必顺利吧？我听说永安海运弄到了一批海盐，马上就能到京城了。这就不用你担心了，区区几千斤的量，公主府吃得下。
那既然如此的话，我就祝殿下日进斗金了。各位，接着奏乐，接着赏花，我就不奉陪了。走吧，夫君。各位入席。这是近1个月以来我们暗中收购的契书。庆安侯府的地契，康瑞府上的地契，秦莲秀的身契。看来这个康瑞已经疯了。我们用永安海运的名义分几批放出了近2万斤盐，他们买红了眼，能抵押的都抵押的差不多了。最近已经有人跟公主府闹翻了，在卖手里的囤货了。那就该收网了。好，从明天开始，各大商行都平价售盐，不限量。是。我怎么又输了？夫人方才赢了这么多，让我一局，合情合理。不可能的，怎么会这样？这怎么可能？你不是说这盐市要2年才能恢复正常吗？这已经是咱们跑的第5家商行了，每家的盐价都回到了原来的位置。你让我那些高价囤的盐怎么办？上辈子这场盐乱明明就持续了2年，怎么可能这么快就解决了？肯定有什么地方出问题了。宋初宇怎么可能有这么多盐？不可能，他肯定是在虚张声势。怎么不可能？你自己去看看，宋家所有的店铺里盐都不限量。长公主和那个姓康的在那里。长公主，我是信您才跟着您囤盐的，如今银子花了，盐价怎么跌下来了？对，姓康的可是跟我们拍胸脯保证的，说亏了钱算他的。他说的你找他去，跟本宫有什么关系？长公主，您不能不管我们死活呀！我们连家里祖宅都抵押出去了。打他！要不是他给长公主出的主意，咱们也不可能跟着囤那么多盐。你们要干什么？上！别过来！钱了，干什么？来打他！上！打死你！没良心的东西！臭死！康状元，气死我！各位，我同他一聊。宋初宇，这些都是你干的！这些都是你干的！是啊，就是我弄的。你怎么可能有这么多盐？自然是永安海运卖给我的了。他们凭什么给你卖这么多盐，还卖的这么便宜？这不告诉你吧，你要问；告诉你了，你又不信，我可真难办。不可能，我怎么可能输？因为你本身就是个废物，即便提前知道了要发生的事，你注定也一事无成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也重生了。从前我不提，看来是让你活得太自信了。康状元，你是不是忘了，要不是靠着国公府的托举，你怎么可能爬得上这2品官位啊？不是的，我是凭我自己的本事考上的。是你给我做局，你害我！安安，我还得陪我的夫君去赏花。各位，请便。
怎么看你这的？你放心，这京中人人都知道你是我的夫婿，没有人敢难为你的。怎么会这样？不可能！怎么可能？真是晦气，出门买个点心也能遇到贱人。那就再买点别的消消气。你现在不但是京城首富，还是这些世家豪门最大的债主。我看行。大哥，我也是想给国公府赚点钱嘛，谁能想到这严家说跌就跌啊！哼，真没想到咱们自己家里还有聪明的。走。大嫂，你帮帮我吧，我家中的那些铺子都抵出去了，再还不上钱，永安海域的人就要来收铺子了。我早就说过，这屯盐那是祸国殃民的事儿，我们府中谁都不许干。公主都在做的事，我哪里知道会这样啊！都怪那永安海运奸诈，先高价卖给我们，赚够了钱，又运了更多盐来，我们囤的盐都烂在手里了，可怎么办呀？楚玉，永安海运最后运来的盐都放在你的铺子里卖了，你是不是认识他们东家啊？去给我求求情，让他免了我的债吧！二婶，你这么有本事了吗？都反正长公主了，亏了钱找她要去啊？求求你，找我借口！大哥，你帮我给楚玉求求情吧，帮帮我吧！咎由自取！你们既然不听我的话，那就分府！大嫂，你帮帮我吧，大嫂！行了，求你了！放手！魏嬷嬷，把他给我轰出去！是老爷，快走吧。姐，你把姐夫叫一会儿，我带他出去喝个酒。喝什么酒？我看你皮又痒了。姐，你不是知道的吗？沈氏的他们几个家里也参与了屯盐，不过我们关系好嘛，我就请姐夫去指点了一下，他们几个关键时刻脱手给康瑞了。他们几个不但没亏钱，还狠狠赚了一笔。高低也要请姐夫喝酒。不必了，这功劳世子自己领去就行。哎，那不行啊，下个月你就要跟我姐成亲了，总归也要跟他们打交道的呀。英姐说的不错，他成了国公府的女婿，总难免应酬这些人。等我会儿。好。等会儿。哦。来，一会儿天晚了就凉了，早去早回。这姐，我呢？我可是你亲弟弟啊！冻死你！赶紧滚！走，姐夫，走了。哎，一会儿就回来啊！走。有酒无月，不尽兴。来，唱个曲子。喝酒。是。啊，不对，今天林大人是主宾，你去陪他。大人不必，既是弹琴助兴，错在哪里都一样。哎呀，林兄不必这么拘礼，听个曲儿而已，我们不会告诉县主的，你也不许说啊。大人，你们又搞这出啊！出去！哎呀，林大人帮我们几个在家里赚了面子，这是我们的谢礼嘛。这姑娘是个清官人，会弹个琵琶，唱个小曲儿。我们还给你准备了一间小宅子。宋县主脾气大，你要有烦闷的时候就去坐坐，听他温言软语弹上一曲儿。各位的好意我心领了，只是这谢礼就不必了。
林大人是不是怕宋英杰这小子告状？我担保他绝对不会。那倒不是，只不过县主对在下向来无微不至，林某从无烦闷之事，所以这谢礼也用不上。诸位随意，在下不胜酒力，就先告辞了。姐夫，哎，不是，你们有病啊！谁跟你说我姐脾气大了？不是你说的吗？我姐那是对外人，我姐对我姐夫可是温柔体贴、无微不至啊！你们这是恩将仇报，要害死我呀！姐夫，哎呀，这不是我干的呀！小姐，这药都已经凉了。都这么晚了，怎么还没回来？魏蕊，你让小厨房候着，一会儿再热一下。林大人回来了，那奴婢去厨房热药。再等我。我怕太晚了，你忘了喝药，就等了一小会。一纸书卷，唯独万千再看，即便某日将结局可窥探。怎么了？怎么一股子脂粉味？宋一杰这不靠谱的，不会是带你去光华楼吧？没有。不过他那几个兄弟想送我一处外宅，和一个琵琶女。什么？亏他们想得出来。许是他们觉得我在府中不自由吧。我怎么忘了，在旁人眼里，他如今就只是安国公府的赘婿，连听个曲都得偷偷摸摸的。但你别生气啊，我可没要。可若不是我留下他，他理应是让整个天下俯首帖耳的人。怎么了？真生气了？不是，你要是不喜欢那种场合，我以后都不去了，好不好？你别生气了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要是喜欢的话，你可以带进府里来。外面不安全。你在意的是这个？你在意的是这个？我们最近树敌不少，留宿在外宅不安全。虽然我们是夫妻，但是我不会限制你的。你若是真有喜欢的，可以安置在对面府里。你是说，我带回来什么人都可以？那宋县主还真是大方，林某自愧不如。小姐，姑爷怎么走了？你们该不会吵架了吧？没有啊，可是姑爷平常总是春风拂面的，方才出去的时候，我见他脸色可难看了。你说什么了，能把他气成这样？也没说什么呀，就说他披风上有脂粉味，我就问他，然后他就说宋英杰的朋友送他宅子，还有琵琶女，然后我就说，那你就带回家嘛。然后他听完，他就走了。小姐，
林大人有没有可能是气你不在意他？他想让我管着他。那以前，从前康瑞最烦我问他外面的事，说他是男子，在外面要有尊严。那当然了，姑爷那么喜欢你，当然希望你在意他，管着他呀。而且小姐，要是姑爷带了别的女人回来，难道您真的不生气吗？有一点。那您明明也在意姑爷，为什么还让他把人带回家？可他是林清远啊。可他是林清远啊。那所以呢？魏蕊，我问你啊，如果有一个人，他曾以一己之力救了天下百姓，也拯救了我，你说这个人值不值得享尽荣华富贵？那肯定啊，别说救了所有人，就单说救了您，那他就是咱们国公府的恩人，想要什么自然应有尽有。小姐，您的意思是说，姑爷就是这个人？就当他是吧。可是，就算姑爷真是这个人，您想把所有好东西都给他，也得先问问这些东西他喜不喜欢吧。姑爷那么喜欢您，眼里从来只有您一个人，怎么可能想要什么越姬、歌姬？他很喜欢我？那当然了，姑爷看您的时候眼底都是笑意，而且您担心他的身体，不管是喝药还是扎针，他都配合太医。您担心小世子，他就帮您教导小世子。情愿说莫长久几何。明月高悬，向来记不得曾照过泥潭。宋县主只需知道你之所求，朕无有不与。初雨，初雨。那我再去问问别人吧。我同意。你说的对。哎，小姐，您去哪儿？去找他？您就空手去啊？不然呢？这是小厨房刚炖的秋梨枇杷羹。海运那边的事都处理好了吗？大人放心，往来痕迹都处理干净了，任他们翻个底朝天，也查不到夫人这里。不过，倘若夫人手里的契书拿出来，这事就瞒不住了。大人，您怎么了？大人，我没什么事，你回去休息吧。哎呦，我的大人呐，你药还没喝呢。不必了。我都说了不必了。夫君生我的气了？没有。唉，我以为行掌天下权，醉卧美人膝，这不是天下男子梦寐以求的事情吗？这些事不过平常，有何梦寐以求？哦，哎，那你求的是什么？明知故问，明知故问。
我曾活在泥潭里，曾遥遥望过一轮明月，可忽然有一日，明月到了我面前，问我要不要拥他入怀。我不想趁人之危，可他问了，我不想拒绝，我也无法拒绝。所以，你的明月是我？是。可是他已经不记得了。谁说的？我记得。你还记得？这不是你给的聘礼吗？这是我之前给你的信物。戴了这么久都没发现，还说自己记得。细节的事情不重要，我只要记住是你就行。你总是这么心软吗？我可不是什么正人君子，你这样心软，我可能会得寸进尺。我这不是心软，这叫心愿。还有，林清月，我允许你得寸进尺。若你独行这宿命，数不尽此生为凭就义，君千般风雪恨这天地，一言既出，生死又何惧？梦别快意，是就有此去，还愿执迷，是不自量力，人毫不悔意，与你一场刻骨铭心。怎么了？你吃药，这也太苦了吧！我下次还是给你准备蜜饯吧。有夫人在，我就不觉得苦。甜言蜜语，我这边甜言蜜语了。那夫人方才说的是什么？我方才说的是心里话。笑什么？笑我自己，患得患失，竟有点怕了。怕什么？从前是怕你只是需要一个挡箭牌，随时会离开。现在是怕你一觉醒来，跟我说，只是今夜月色太美好，才仓促答应了我。才不是呢，我刚才想得很清楚。可是方才你明明……那方才是我想错了，我现在重新说。我之前确实是想许你一场富贵荣华。但是你方才说越期的事，我是真挺不高兴的。我答应你带人回家，也是口是心非。是因为我这个人，我心眼小，脾气大，我看上的人，我不喜欢跟别人分享，所以你以后不许纳妾，不许上青楼，官场应酬也不许沾上脂粉气。谨遵夫人口谕。
姐夫，我真不知道他们搞这一套，你别告诉我。哎，姐，我还有事儿。宋英杰，你挺能耐。宋英杰，你挺能耐。宋世子平时交友广阔，出手阔绰，宅子美人说送就送啊！姐，我是真不知道他们要搞这套啊！不知道你姐夫，完了，算了，大丈夫能屈能伸。姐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看，姐，大人，说吧。燕侍卫，你的事儿一定很重要，你快说。喝茶。姐，你先别生气了，你先坐着，边喝茶边听。大人，长公主不知从何处得了消息，笃定在永安海运背后控制严家的是夫人，与几大世家在商议，要给夫人摆宴赔罪，求夫人高抬贵手，饶过他们。你不是说首尾工作都处理了吗？他们怎么这么快就发现了？属下办事不力，请大人责罚。这也不怪他，是康瑞做的。他不过一个六品官，应当不会有这通天的手段。前几日长公主的人查了许久都没有查到。我看他是蹦跶的太久，想让他自己身败名裂。好，你不问我缘由吗？夫人不喜欢，就是最好的缘由。大人怎么好像跟从前不一样了？不过这康瑞运气倒是好，他主导了这次屯盐，前几日被人追打，宅院也变卖了，偏偏礼部侍郎周瑾还相中了他，有意跟他结亲。什么？那周老头他瞎了吧？其实是周家小姐在长公主府上与康瑞的大嫂聊了几句，一见如故，觉得康瑞是个有情有义、值得托付之人。但有一说一，他对家里人确实还不错。画皮罢了。前世康瑞就是用这副姿态骗取了父亲和母亲的信，我也被他蒙蔽多年，如今还想故技重施，那我就撕了他这画皮，也免得那周家姑娘受苦。张公子，你也过来了。你家那个人好来，好说。王大人，升官发财了呀！您来了。恭喜恭喜你啊！是啊，来，里边请。这永安海运的东家，唯有您见过，您一定要帮帮我。是啊，谢主来了，宋谢原来是这样啊，好不好啊？放心吧，有了阿雷锋吗？放心吧，这事儿一定办妥。你听说了吗？这状元郎欠了一屁股的债，周侍郎的夫人不同意女儿嫁给他，在家里跟周大人吵架呢。啊，不是说要定亲了吗？哎，说定亲又不是真定亲。再说了，真定了也能反悔，只要这生米没煮成熟饭，总是有法子的。幸亏没定亲。哎呦，各位请放心，此事定会有着落。是吗？啊，稍后。那周小姐，失陪了。周小姐，康瑞有事出去一下。
这边请。好。周小姐，往后康瑞还需你多多帮扶。鱼上钩了。多谢大嫂。各位，这永安海运的事，在下倒是略知一二。宋县主，周小姐，这入口的东西可得谨慎些。县主，这是何意？干什么？周小姐，你金尊玉贵，一定要小心为是。他递的茶得让他先尝一尝。她是康大人的大嫂，也算不上什么陌生人。微蕊，在。我看这位大嫂有点不舒服，你先把她送下去休息吧。是。周小姐，请你看出好戏。什么好戏？周小姐，怎么是你啊？不是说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啊？帮我！我被宋春雨那个贱人发现了，快带我回家！你干什么？你疯了！开门！有没有人？开门啊！有没有人？热哥，快！我不行！你疯了！宋县主，你带我来这儿做什么？求求你，清醒一点！这像什么样啊？你现在是不是嫌弃我了？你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别忘了！你别忘了，是谁供你读书，谁给你生儿子？你清醒一点！不行了！你闭嘴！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你先装上我大嫂，等我爬上高位，自然会给你名分。二哥，你说在外面我陪你演戏，快上门，我还是你的正头娘子。可你多久没泡过我了？干啥？快来人啊！走水啦！快来人啊！走水啦！快来人！再晚就来不及了！你走水了？哪儿走水了？别走，热哥！放开！哪里着火了？我看这不是着火，那分明是状元郎的心火旺哟！那不是他寡嫂吗？他们说法还勾搭上了，这简直是礼崩乐坏，丧心病狂！不是，周大人，你听我解释，我大嫂就是什么呀？就是想给周小姐下药，结果自食恶果罢了。下药？这么龌龊，亏他能想得出来！畜生！老子定要上书皇上，夺取你的功名！不要，大人，不要啊！不是这样的，大人。怎么回事？长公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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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周大人，状元郎也只是一时糊涂。对。周小姐，我对您是真心的，是我大嫂她不知廉耻。你还敢在这里满口谎言？我方才全都听到了，她根本不是你的大嫂，而是你明媒正娶的妻子。那个侄儿就是你们的亲生孩子。你们为了骗婚高门，商量好了隐瞒真相，在外就装成叔嫂。不是的，不是的。好，状元郎，好响亮的如意算盘！若不能将你脱下这身官服，老夫明日就撞死在金銮殿上。周大人，你们走。这件事，你很早就知道了，还不够早。
不看了，恶心。我们回家。长公主，你救救我！我好不容易才考上的功名啊，长公主！你也真是想得出来，竟然连本宫都被骗了。是宋初雨，是宋初雨给我下的套。公主，那林清远他就是个反贼，宋初雨伙同他操控严家，敛财无数，他们肯定是图谋不轨。我们一起去告发他。你有什么证据？方才说了半天，他们就是打哈哈，什么都没有承认。我们联合去上书，说的容易。倘若真的得罪了他把自己祖宅、族学的契约贱卖给别人，我们的脸面还要不要了？是啊，这不行。你现在是一无所有，什么都不怕了，我们还要脸面呢。对，要我说啊，我们不能再得罪宋县主了，不如投其所好。我看他对那赘婿千百般好，不如挑个性情相貌都好的，让他伺候好宋县主，吹吹枕边风。嘿，可以啊，长公主，我等告退。长公主，我等告退。你们，长公主，只有你能救我了，长公主。废物！你这官职丢定了。不，看在你还有几分本事的份上，就留在本宫府里，当个幕僚吧。谢谢长公主，谢谢长公主，谢谢长公主。夫君这字写的可真好看。你要是再这么看下去，一会儿我写错了，你负责。是谁在弹琴？好像是威宁侯府送来的琴师。这是威逼利诱没用，开始对我使美人计了。既然是送来的，那就收下吧。正好咱家戏班子缺个弹琴的。不许看。夫君这是吃醋了？头疼。头疼，要不要叫府医来？头疼，听不得杂音。去告诉他们，戏班子在哪儿，他就在哪儿。若是敢走出院子半步，就让他哪儿来的回哪儿去。去吧。是。没想到咱们姑爷还挺会争宠的。我也没想到。唉，这还是我家大人吗？走了。那这样是不是好些了？这头疼脑热的，哪有那么快好啊？哎呀，那这可怎么办呢？要不还是找府医吧。那这样是不是好些了？不够。夫人方才看了的，我不舒服的紧。身不由己，无能为力，人对命运刨根问底，失了所有对抗的意义。等一会儿，外面还有人。那就让你看着。对你原址便输入句，若你独行这宿命，是不是该给我个名分？
数不尽此生，未凭就已，君前半风雪。既然你这么没有安全感，那明日本县主便娶了你。生死又何惧，梦越快意，是就有此去，还愿着你，是不自量力，人毫不回忆，与你一场刻骨铭心，就不。哎，大人您慢点，小心门槛。你也喝太多了。来，慢点。起开！我要找我夫人。夫人，大人就交给您照顾了。啊！喝多了。夫人，你今日真好看。你这是真醉还是假醉啊？啊，你终于是我的妻子了。一阵含笑，饮下苦涩，李君，错了，叫夫君。夫君。在你眼眸，一边遗忘，一边拼凑，如我虔诚，何时双手？唯愿你能得到拯救。爹，请喝茶。好，娘，喝茶。哎，好孩子，爹给的。谢谢爹。来，给。谢谢娘。好孩子，都起来吧。哎，起来吧。啊，清远，娘，你母亲不在了，这一份我替她补上。以后国公府就是你的家，我们呀都是你的家人。说的不错，以后都是一家人。收下吧，收下吧。谢谢娘。嘿，姐夫，陪我。你个臭小子，没个正形。是得感谢你，让我夫君还没孩子就先体验了教导纨绔子的乐趣。哎呀，老爷，外面有个传旨公公说皇上急召您入宫。安安大婚，你告假3日，皇上是知道的，怎么忽然召你入宫？许是有急事需要商议，我去就回。走，备车。你是说，安安把大多数契约都卖了，钱都流入了西北，养了私兵？是。这件事不能让任何人知道，去处理干净。是。等一下，谨慎些，若有任何差池，提头来见我。是。夫人。夫君，他怎么一脸严肃啊？你说他了？张嘴。喏，甜吗？甜。安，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？哦，养私兵啊，我当然知道。我不但要养，我还想把这军中精锐安插进我爹军中，让这宋家军上上下下变成块铁板。
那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？屯兵自重，在世人眼里就是谋反。那你确实想？没想那么多，但是这一次呢，宋家军我必须握住，牢牢握在手里。北戎的祸乱就在10年后，如今没有了南将军，宋家军就必须成为最坚固的壁垒。那你这些钱肯定不够。我知道，但是我会继续经营，慢慢壮大。夜长梦多，拿着这个。这不是永安海运的令牌吗？我不是早就还回去了吗？拿着它，海上运船所有的收益，你可以随意支配。所以说，这永安海运是你的。我就说他们怎么热心的过头，原来是这样。你不怪我瞒着你？这有什么？你可是林清远，想来也是。前世林清远在几年后就统一南疆，隔江而治，想必是经营了多年。永安海运就是在南疆兴盛的，我早该想到。哼，倒是多谢夫人夸赞了。只不过呢，夫人到现在都没觉得这令牌上的标记眼熟，为夫有点不高兴了。这……不像吗？哦，原来我那天我是拿着金饭碗去讨饭了。那我拿着这玉佩，是不是就可以对他们发号施令了？那是不能。啊？但你可以随时号令他们的东家。我永远是你的麾下族。我发现你越发的油嘴滑舌了。那是夫人教的好。那我做这些，你不阻止我吗？我为何要阻拦？这天下已是破败不堪，我夫人想让它变得更好，这是天下万民之福，我应该拍手称快。夫君。姐，接回来了，叫你们过去。走吧，去看看。哎，姐，爹可是吹胡子瞪眼回来的，好像是知道你操控严家，榨干了世家他们的钱财，你小心点啊。你老实跟我说，这次操控严家的那个永安海运，跟你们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是我。你少替他顶包。说实话，你还不信呢。爹，你误会了，我是想说，这永安海运是我的。什么？你说整个南方的海运，这都在你的手里？从前在南疆过得困顿，就想着到海上弄点小钱。所以这次严家的快升快降，也是你们干的？快升可不是啊，是那些世家不顾百姓的死活，疯狂囤盐搞的。要不是我夫君搞来海盐，现在整个京城肯定怨声载道，乱了套了。那这是你们给他们下的套？那是他们德不配位，敛的都是百姓的财，我凭本事拿回来，不行吗？哎呀，你告诉爹，你到底赚了多少？喏，这个是长公主府的，这是刘尚书府的，
这是延后燕侯府的。哦，还有这几个比较疯的，这抵完债子钱不够，把宗族祠堂都抵给咱们了。这只是一部分契书，还有些现银银票，加起来大概有500万两。哎呦，安娜，你搞这么多钱，你想干嘛呀？收天下钱粮，当然是为天下人所用了。你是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皇室不仁，世家当道，我想取而代之。你何时有这样的想法的？半年前。半年？姐，这才半年你就做成这样了，真是做大事的人呐。确实。不是，你个臭小子，你跟着凑什么热闹？干什么了我？滚一边去！还有你，笑什么笑？你知不知道这是大逆不道啊！来人，把大小姐给我拉到祠堂，好好反省。哎呀，岳父要关就关我吧。你也跟着胡闹。爹，安安说的不错。什么不错？大错特错！你们现在只有钱没有兵，我虽然有兵，那也需要虎符才能调动啊。爹啊，你说你都考虑的这么仔细了，还说自己没想过。胡说八道！我是怕你犯下弥天大错。来坐。你以为你们自己做的天衣无缝了啊？这几日长公主日日进宫跟皇上密谈，他们现在就是没有证据，否则早对你们下手了。那不就结了？爹，我夫君办事你就放心吧，他们肯定找不到证据的。嘿，他们虽然没有证据，但他们的手段多了去了。你看，这次皇上把安置流民的事情交给了我，他们这意图就很明显了。这次水灾，青椒河几个州县确实聚集了很多流民，但是这是户部的事情，爹爹是兵部的，这不合理。你们卷走了上千万两的银子，皇上和长公主只是希望你们把钱拿出来赈济流民。确实，这次流民众多，稍有不慎就会引发动乱。不过岳父手里有宋家军，把这个差事交到岳父手里，倒也不是完全不合理。意思是，皇上逼你要么让姐掏钱去安置流民，要么就动用宋家军驱赶他们。胡说！宋家军应当利刃向外，怎能对付手无寸铁的流民呢？那就自认倒霉掏钱呗。那倒也未必吧。有什么好办法吗？爹要安置流民，还需要有一块地方练兵屯兵。我倒是有一个法子，可以同时解决你们的问题。屯兵养兵？我什么时候说过要屯兵养兵了？啊，刚不是爹自己说，要想成事，有钱无兵是万万不行的吗？我说这话了？那是我听错了？说了。你说的不是这个话。哎呀，那对嘛，那肯定不能，我那是怕你们乱来。但我听着差不多是这个意思。哎呀，夫人，你这是纵容他们啊！你看看这一个个的，让你惯的都无法无天了。哎，爹，反正这钱我是不会白给他们的。流民之事，你要是不想听清远的主意，那我们可就走了。走吧，夫君。等等，你说来听听。这安置流民，若是只给钱给粮，都只能救一时之急。这粮和钱都有吃完花完的时候，唯有让他们定居下来，扎下根，才能让他们安心，彻底解除隐患。姐夫的意思是要给他们分地，可是经济的地数量有限，去哪找那么多地安置他们？这京城没有，但是西北有。北戎边境因常年战乱，土地荒芜，可以让朝廷出钱，让这些流民去北戎垦荒，开垦出的土地，朝廷保证前20年免征税。可是那常年荒芜，
就是因为北中的人经常去边境骚扰，不安全啊。所以要朝廷派兵保护，还要教他们一些护身的拳法。这样，忙时种田，闲时练兵，岳父的兵就可以养在这儿。对啊，这成千上万亩的荒地，哪些是流民，哪些是我们收拢的兵吗？这谁分得清啊？怎么了？干嘛？你这脑瓜子怎么长的呀？也没比别人多一个呀。怎么感觉心眼子比我们还多呀？爹，你就答应姐夫吧，我感觉我们全家人的心眼加起来也没有姐夫一个人多。你这是什么好话吗？那我们试试。那爹也不反对我练兵了？哎呀，爹呀，这也老眼昏花了，哎，年纪也大了，哎呀，不知道你们在说些什么。怎么没茶你还喝什么喝啊？好茶，好茶。来，大家不要挤，大家一个一个来。我别挤啊！我要报名。排好队，一个一个来，大家都有。还有我，排好队啊！咱们领了牌子的，就带家人去京郊宋家军报道，齐成行伍一起出发。谢谢活菩萨，你们真是我们全家的大恩人呐！爹，我就说吧，这事儿听姐夫的准没错。这要是你们的脑子想破了，估计也想不出来这办法。一个兔崽子，说谁没脑子的？我没脑子，行了吗？哎，后生可畏呀，老夫怎么就生不出这样的儿子？你不是更厉害？你都不用生，喏，姐给你带了个现成的回来。叫什么名字？这话这么说也不是不行。李四。爹，今天5000枚号牌全被领光了。怎么会有这么多的流民？那安置的费用够用吗？出倒是出得起，不过这安置流民是朝廷大事，倒也不必全咱们自己出吧。如今这国库空虚，世家大族个个在叫穷，说前段时间的严难伤了元气，这一个个都好似那铁公鸡一般，一毛不拔呀。我看未必吧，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挤一挤总是有钱的。那咱们就让这些铁公鸡们帮帮忙。世子这么长时间不找我们喝酒，我还以为你忘了我们呢。这话说的，咱们好兄弟一辈子啊！咱喝了这杯，再玩2把，来。接下来就靠你们好好配合了啊！儿子是不是在这里面？赶紧把人交出来！别着急嘛，诸位的公子最近可是在我们这儿输了不少钱，你们什么时候把欠的账结清了，我就什么时候放人。哼！一夜的功夫，怎么可能输这么多？一定是你们耍诈！公然剧赌，我们要去告御状。谁敢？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你们想不还钱，那也不要紧，那就让各家的世子少爷们在我这儿多住几天。让一下，我弟弟呢？哟，这不是安国公府的宋县主，你弟弟可是在我这里赌输了5万两银子，你只要交清欠的银子，人你就可以领走了。这也太多了，我们要是不交，会怎么样？大小姐，你可千万别赌气啊！这赌场的规矩，属下知道一点点。
你若一时赌气，世子爷可是要在里头受苦的。啊，这怎么办啊？喏，5万两。这钱也交了，人到底放不放啊？放，把宋英姐带过来。出来了，出来。宋英姐，宋公子，过去吧。姐夫，你们可算来了。这回还赌不赌了？再也不赌了，里面那日子根本不是人过的呀。我们交还不成吗？这，我也交。快放人！好了，交了，快点！爹，这些足够安置城里城外的流民了。嘿，好呀！哎呀，你小子这脑子究竟是怎么长的？爹，你别光夸姐夫呀，我也出了一半力，好吧？我演的好不好？你看你那点出息！干嘛又打我？就说我出没出力吧。比你姐夫呀，你还差远着呢。哎呀，如此一来，那些流民可就有救了呀。这几日忙进忙出的，你咳得更厉害了。没事儿，就这一阵子，忙过去就好了。喝点茶。你就不怕把我惯坏？不怕，我选的人自然是要惯着。原本是想让你好好歇息，结果你更忙了。等流民安置完，就没什么事了。只不过，你养的那些兵需要一个统领。这件事，其实我爹是最合适的，但是眼下他不能离京，要不然皇上又该忌惮了。何须岳父出马？姐夫，我刚才一口气撂倒6个府兵，姐夫，你现在是不是可以教我最精妙的牌局了？啊，不错，谢谢。不过，这牌局不够精妙，你应该去西北，做这世上最厉害的局。什么局啊？谋天下。这恐怕不行。皇上一向忌惮宋家军，英杰若是再去西北，定会惹他猜忌啊。那要不弄点假死药，蒙混过关？我看行。禁军营而已，何必那么麻烦？小弟前几日在赌坊聚众赌博，害得一众公子哥被赌坊扣押，丢了面子，又丢了钱。国公爷彻查此事，将他当街暴打成猪头，丢回祖宅反省1年。这主意不错。姐夫，原来你一大早把我算计进去了，你良心不痛吗？说话呢。都说呀，这择日不如撞日，我看不如就今天吧。哎，等下爹，我都这么大一人了，你当街打我，我不要面子的。哎呀，来吧，冷静冷静。哎呀，爹，跑吧你！别跑啊！我真的，哎，爹。好主意。你个混账东西！哎，我错了，爹，我再也不赌了。爹，使劲打，狠狠的打！安国公治理流民有方，赐黄金5000两，贡缎3000匹，以资嘉奖。是。皇兄，苏楚雨花的那些钱，全是从我们那里搜刮过去的。这次安置流民，更是埋进了民心。宋江狼子野心，你怎么还赏赐他们？你以为朕不知道？都是你给朕出的好主意。现在宋城不但治理了流民，还被全京城颂扬。朕不做好表面功夫，如何服众？皇兄息怒。你要朕息怒？好，这黄金5000两，贡缎3000匹，
都从你的封印里扣。不要啊！不要啊，皇兄！皇兄，都是康瑞，都是你说的馊主意，还说利用刘明能够除掉宋城。现在他名利双收，我倒是被皇兄罚了俸禄。你这个蠢货，到底是怎么考中的状元？安国公竟能逃过一劫，上辈子不是这样的。公主，不可能！宋城明明应该交出军权，不管政事的。这样的话，他的宋家军就会被拆分瓦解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我就是听信了你的鬼话，才落得今天这个地步。你们欠我的钱可还没还完？来人，来，把他给我扔出去！是。还有他那个嫂子，全都给我赶出去！陈公主，不许他们带走1文钱，还有他们身上的衣服，全都给我扒下来！是。再给我一次机会，陈公主，公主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公主，陈公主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！求求你了，公主！长公主，饶命！长公主，不要脱衣服，别碰了，我的一条内裤，别动，不要再扒了！啊！大人，世子来信。退下吧。是。怎么了？发什么呆呢？尝尝我煮的汤，甜不甜？甜。你说你怎么又起来看书了？太医不是说了吗？还差1味药材就能配出解药了，让你最近好生休养呢。啊。世子说北戎内乱，几个部族想问他借兵平叛，他已经掌握了北戎大半部族，再有几个月就可以平定西北。好事儿啊！可是按照我们最初的计划，需要再稳扎稳打，再过个2、3年，将北戎彻底分化，逐个吞并，这样才能更安全，也才更稳妥。可是我等不了那么久了。你这个毒牵扯了你太多心理，我想早日找齐药材替你解毒。所以世子这信是你的意思？那也没有，我还没来得及跟他说呢。不过这也算我们姐弟同心，想到一起去了。啊，你们这么做，我真的不知道该如何回报你们。是我的救赎，别哭，我过你手心纹路，你好好活着，陪我到老，就算回报。乱世之中的香，我凝眸，是我曾重生的一幕。走。爹娘，你们是不是忘了，我们俩已经成亲了？这亲无之情也不知道先敲个门。你说，什么事儿？北戎那边的事怎么样了？这大局已定，前途光明。你们也低调点儿。现在这外面6部重臣来来往往的，对你们俩毕恭毕敬，走的时候恨不得给你们磕头请安，这合适吗？哎呀，你少说教！你不是说打下北戎是你毕生的愿望吗？现在女儿女婿马上就要帮你把这个愿望给完成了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哎呀，夫人，这不是说教，我是怕他们想事不够周全。哎，爹，我们又不是造反，只不过是这练兵练太好了，一不小心统一了北戎，
这南疆士绅听闻喜讯，齐心归顺罢了。一边是北戎，一边是南疆，这都卡住中原腹地的脖子了。那这也是巧合嘛。啊，当然了，那皇帝陛下如果觉得卡在我们中间难受，想早点退位让贤，我们也不拦着。我说，女婿啊，爹您吩咐。这一统北戎啊，是爹多年的夙愿呐！你就这一点战功都不给爹，全交给宋英贤那小子，这合适吗？当时不是爹自己说的，年纪大了，耳不清，眼不明。你小子怎么也被安安给教坏了？哎呀，好说吧，你们两个有什么打算呢？什么打算？哎呀，就是这个那个什么哪个呀你？哎呀，这有什么不好说的？你爹是想问啊，到时候你俩谁当妻？哎，啊！我说爹啊，这当初骂我激进的是你，我看现在你比谁都激进。这都事到如今了，还装什么呀？你掌北戎，你掌南疆，这要是不提前定下来，这外人还以为你俩离心离德，要拆伙呢。哎，你俩好好商量一下这个事儿吧。夫人，我们走。啊，好好商量商量。大人，南疆几个郡守特地来给您拜年。知道了，让他们去书房吧。是。哎呀，我觉得我爹说的也没错。你瞧瞧，你这些好部下，巴不得你早点继位，他们好封侯拜相呢。我？我整个人都是夫人的，要登基也得是夫人你啊。认真的？当然。这林字听起来就让人厌恶，宋字好听。清远，哎呀，好了，你那些好部下还等着你呢，先忙正事。哎呀，快去！大人，方才那几个大人特地还带了贺礼。哦，什么贺礼？没什么，就几个姬妾，说是千挑万选，好生呀。这是怕我活不到30了，去同他们说，让他们立刻马上带着自己的贺礼走。是。夫人，你看，这个位置，你要是不做，这以后这样的事情，恐怕还多着呢。夫君要是把这个位置让给我了，也不怕他们给我送南朝啊。你的心里只能有我。哎，好好说话，怎么动手动脚的？我可不想让夫人有了新人就忘了我这个旧人，那我只能一个人在冷宫里了此残生。哎，我想到一个好办法。什么办法？想听？咱俩干脆谁也别称帝了，只临朝听政。至于这个皇位，就让给我肚子里这个。你有身孕了？祖宗，你怎么不早说？现在说也不晚。
娘，我成家了，家中一切安好，岳父岳母待我如己出，七弟豁达聪慧，夫人更是我心悦之人。我们有孩子了，您在天有灵，不必挂念我们。母亲放心，夫君身上的余毒已解，往后余生，我们定会恩爱白头，相守一生的。大人，身体有点累了吧？我送你回去。好。小心。人找到了？对，这康瑞跟着刘明队伍跑到了西北，前几个月咱们的人才找到他，立刻就押了回来。把门看好。是。是你，我的功名和地位都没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康状元，别激动，我找你来，只是问你一件事。什么事？上辈子，你到底欠了安安多少？他告诉你的？不，明明我们才是一样的人，我和他重活一世，他怎么可能告诉你？他不怕被人当成疯子吗？重活一世。他没有告诉你啊，是你自己猜的了。林清远他没有告诉你，让我告诉你啊，上辈子她嫁给了我，我们夫妻恩爱了那么久，她到死都是我的人。你是说你骗她成亲，却连一辈子都瞒不住？你干什么？你害她伤心，害她丧命。是啊，你当了皇帝又怎样？他死了，他还没和我和离就死了。就算是你现在这个地位，也救不了他。看来我夫人还是太过心软。你这么聪明，这种怪力乱神的事都猜得到，难道猜不到宋初一时的利用你吗？他是看你会做皇帝才选了你。新卓，大人，把他舌头拔了，手剁掉，每一日划一刀，不许混，更不许死。是。不，李清远，李清远，你饶了我！我知道很多事，我都可以告诉你。别绑我，李清远，不要，你放过我，放过我！回来啦。对不起，让你一个人经历了那么多。什么呀？上辈子重伤。你猜到了？我找到康瑞了。对不起，我上辈子去得太晚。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若不是你，我可能连国公府的最后一点尊严都保不住。无论是这一世，还是上一世，遇见你，都是我最大的幸事。当时疼吗？
也就还好吧，没什么感觉的。倒是你，耗尽了一生心血。好在老天公平，不给你一世喜乐圆满。我的喜乐圆满，因你而起，因你而在。好疼！哪里疼？还能是哪里？肯定是肚子。太医，我帮你上床。孩子等不及要出来了。别怕，太医马上来。生了，夫人生了对龙凤胎。大雍历169年，先帝退位，四海静安，双圣共秉国君，开创太平盛世。